不做就会有生命危险。安以轩紧急入院动手术。安以轩去年嫁给豪门公子陈荣炼，过住幸福无比的贵妇生活，没想到他22日却在微博出住院照，还声称做了一场不做就会有生命危险的小手术，所幸一切顺利。他也表示只要休养一段时间就可以重出江湖。安以轩今年过年和情人节都 PO 出和老公甜蜜幸福照，羡煞一票朋友，但今天下午他却毫无预警的在微博 PO 出二张照片，一张打住点滴，另一张则是戴住口罩极为虚弱的躺在病床上的照片。然后他写下，人生总是有很多的意外，有些是惊喜，但有些是惊吓。因为医生大人说这个突发的状况需紧急优先处理，否则会有生命危险。所以必须做一个小手术，这样写大家有没有比较放心一点？还好一切顺利，休息几天后我可以正常生活，但需要静养观察一段时间。